你们千万不要相信四川人说不辣这句话啊！他们说不辣真的能辣死你。哇，这边在做饭哎，做什么好吃的呀？做四川的川菜。川菜，那我们和田的人能不能吃？可以。不愧是四川人啊！你看这个辣椒。啊，四川人。我一路蹭车也就算了，还过来蹭饭，简直。哇，居然在河面哎！哇，你们好厉害哦，什么装备都有。所以说今天有2支队伍在比赛，首先是蓝队和那边的红队，红队的饭菜快好了，就看蓝队能不能跟上。所以说我们的红队领先，他们已经开灶了，那边还在洗菜和面啊。我们红队是四川队的，蓝队是哪儿的来着？我忘了。这个塔克木沙漠边上进行着一场激烈的美食大赛。哇，这四川人这吃辣子真的太厉害了！哇，您这是什么饭呀？这个是凉拌的。凉拌的子姜。好，我这长这么大第一次吃那个四川的饭菜哎。陕西人呢喜欢吃面，他们那边在做面，然后我们那个这边对四川人喜欢吃辣子，他们就不是生姜就是辣子啊，这边一顿爆辣，从这边走过去，空气弥漫着那种刺鼻的那种辣味儿。因为我新疆人，我们这边吃辣也就可能你们的微微辣算是我们的爆辣。新疆的辣椒不辣。听到没有？新疆辣椒不辣，说的是我们炒米粉，我吃个微辣都够呛了。他们现在我今天打算挑战一下自己，尝一尝我们这个四川来的这个车队朋友们做的饭菜，希望不要辣死我。那万一我辣的都出啥问题，这个要赔偿的。那肯定赔偿。现在能吃了吗？要不要尝一口？他们这个说是什么制姜嘛，什么就反正就是小生姜，肯定是要辣死人的那种。他们说不辣，你们千万不要相信四川人说不辣这句话啊！他们说不辣真的能辣死你。不辣是我们吃是不辣。这你们吃是不辣，你看这师傅多是这个辣椒。哪个？尝一个。好不好吃？有没有水？有没有水？查。刚刚那个谁吃的表情都没有变，是你吧？是你吧？不会辣。太辣了，特别呛哎，我吃不惯。哇，太辣了！你看，这个是几块？不辣。你们是不是吃辣吃慢就没有表情了？我太辣，我先喝口水吧，再给你们说。他已经麻木了。哦，舌头真的不是我自己的了。哦，我现在鼻腔里面冒出来的都是那种辣气哦。再来一点，加点生抽，加点生抽。刚刚好，不要加，真的不要加。不辣吗？真的没有人觉得辣吗？所以你刚才买保险你就赢了，有点辣，真的有点辣。我现在鼻子里面也是那种冒出辣气儿，知道吧？我只差眼泪冒出来了。啊！所以说，新疆朋友们，你们要是尝一尝那个四川饭菜的话，一定要做好心理准备。对，吃四川饭菜一定要买好保险哦，不然的话真的辣死人不偿命。小煎辣椒怎么可能不辣的？宰的呀，烤肉好了。哎，你看这个围观的人。整治。现在我们都在做饭，然后公公上桌美食。天哪，塔克木沙漠还能喝到咖啡！全羊来了，好，全羊来了。新疆的沙漠，新疆最古老的村庄，我们喝新疆的啤酒。对，夺命大乌苏，干杯！